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主要想给大家推荐一款特别好用的鼻炎膏，因为这款鼻炎膏呢是之前的一个朋友介绍给我的，因为我呢当时他看到我有这个鼻炎的一个打喷嚏，然后一直流鼻涕的这样一个症状，他就给我推荐这款鼻炎膏，我当时呢也就是半信半疑的用了用，但发现真的效果不错，因为我这个大概有了是我个人本人是大概有了将近10多年的这样的一个鼻炎的一个病史，就是每年的时候春秋换季的时候，我的鼻子就特别的干痒，然后打喷嚏打得很厉害，非常的敏感，闻到一点点的敏感的这种刺激的辣椒味啊什么的话，就会喷嚏打好几个。就特别痛苦，然后，自从我用了这款鼻炎膏，大概有2个月的时间，基本上我的症状就有很大的改善。然后现在我大概用了有3、4个月，我基本上现在鼻子已经恢复正常了，没有什么就是每天干痒啊、打喷嚏这些症状几乎都没有了。所以我觉得这款鼻炎膏真的效果挺好的。大家如果说您和我有一样的这种鼻炎的这种症状的困扰的话，就可以极力推荐你试一试啊，这款是，名字叫做辩证堂重鼻畅保健膏，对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这款鼻炎膏非常好用，极力推荐哦。